9月8日，某品牌活动在上海举行。陈学冬身穿黑色西装，彰显成熟稳重范儿。凭借首部电影《小时代》重光一角而迅速走红的陈学冬，最近又因真人秀节目《一年级》中的暖心老师的形象圈粉无数。不过要说突破，还是解密中的精彩表演让他褪去了偶像派的枷锁，实力演技塑造新的人生。不知道接下来会不会有什么新作品和大家见面呢？我应该会在过年的时候有一个电影作品跟大家见面，它是电信诈骗的一个题材，所以很多的人，我觉得大家应该要去看一下，学一些防诈骗的一些信息，然后普及一下这个知识，对自己最有帮助。正忙于拍摄新剧《风声》的杨佑宁身穿白色休闲上衣，下搭黑色长裤，简单当中却又不失风度。不仅好衣品成为时尚的风向标，就连时尚与运动元素融入的都恰到好处呢。可能来真正喜欢运动才是杨佑宁惯有的态度哦。忙碌工作的杨佑宁现场谈及新剧的，可是有很多的话要和大家分享呢。我觉得运动还是要在自己的生活里面，你自己喜欢这个事情，才能够让它更有时尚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如果你不喜欢这个运动，你会做得很累啊，很时尚不起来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很喜欢球道，我觉得跟时尚一样，我觉得它都是一种生活态度。整部戏对我来说都是一个蛮大的挑战，因为它是一部非常烧脑的一个剧本，所以当然我跟鬼舞山、跟徐璐还有跟张子健老师彼此的这个火花吧，我觉得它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是。